你干啥子？放手！放手！拿了快点！抢劫呀！借你点钱用，你少给我啰嗦，非让我给你玩命是吧？再给我拿实点！哎，别走！别走！你提车，快点！瓜皮，这里不能停车。让你提车你就提车，你个死老太婆，快点！ 我看你是不想活了，老子砍死你！熊心霸主，难道我刘秀英的曾经同党？你死里八乡不打听一下，我刘秀英是谁？师傅。 我真没拿多少钱啊！报警了没有？算了，站起来！这位勇斗歹徒的老太就是我母刘秀英，她的脾气跟朝天霄一样火爆，眼观四路，耳听八方。我叫刘喜梦，自从我老汉走后，我妈就跟别人跑了，我只能跟着刘秀英生活。渐渐的。 我开始不爱说话，在所有人眼中，刘秀英就是一个横行江湖的老豹子，棒打小流氓，劝救轻生者，为此登过报，上过新闻，出过不少风波。但他乐此不疲，到哪都带着我，却从来都不顾及我的感受。 火了！啊！麻将牌一响，精气神昂扬。走起！汪汪汪！才去！自然来！哎呀，可以呀！我上去，高点。为了锻炼我，刘秀英铁了心把我当成男儿一样，一有空就带我跑江湖，干些红白杂事，挣些碎银几两，口口声声说是为我好。 大鹏，摸白酒，好，表演继续。宝贝，你就像这个奥特曼一样。 你到哪儿去了？跑出去一天，你不要说我不知道你去哪儿了，是不是找你妈去了？你别跟我提她，我没有妈。没有妈，你去找她。成年这天，他送给我一个最硬核的礼物。 毛娃子，你今天成年喽，18岁了。我呢，没什么东西送你，但是在今天这个特殊的时候，我总要对你的老汉儿有个交代。再过，是我的遗嘱，明天我给你两个去公证一下。再过。
是房产证，也给你。要是有一天，如果我脚一蹬，眼睛一闭，你总有个安身立命的地方噻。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说了，我不过生日，我这一辈子都不过生日。哎，给你你就拿着嘛。刘秀英，我就是饿死，我也不用你养着。等我工作了，我会自己搬出去。刘秀英一直打着为我好的旗号，对我的生活指手画脚。随着她的年纪越来越大，我们的隔阂也越来越深。但她不知道，我心底有一个梦。在梦里，画笔下的我可以飞天入海，无所畏惧。是俺老孙一正。这就是我一直想离开的地方。刘秀英在这里生活了大半辈子，无论外面的世界如何变幻，这里的一方石氏茶酒，汤泼人心，从来都没有变过。六鸟去了，慢走啊。嘿，杜芳姐来了，来喽。尝一下今天的串怎么样了？今天的味道好。哎呀，安离，别了。哎呀，快走，慢慢来啊，哎、慢慢用我就好啊。徐一跳，哎，这个。哎呀，一天到晚就只晓得溜溜。哎，饭做了没得啊？哎、我。老后街，加油！我是于长江，今天特别棒，两套土豆房，身体还特别强。刘秀英，刘秀英，做我的坦克行不行？刘秀英，刘秀英，做我的坦克行不行？哎呦，太顽强了！一、二。于长江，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老子的偶像是刘德华。刘德华，懂得起，晓得喽。死汉皮。根据本市气象台发布，今日是雷暴天气，极有可能出现百年难得一遇的宇宙射线。望市民非必要切勿出行。你跟楼下那个男人的嘴一样，胡说八道。书接上回，他吃了熊的心，吞了豹的胆。张飞来到曹操阵前，大喊一声：“曹阿瞒！”这是曹操的小名。有人在恋爱，有人在看海，有人在睡觉，七八个闹钟起不来。Thank you.
好的，没问题。OK， 好的。现在的年轻人，生了是一个通病，晚上不睡，早上不起。怎么乱怎么收？哎，是够。哎呦，到处都是猴子。还有，刚刚起来就看手机，眼睛要不要？我在恢复工作，不要在那说风凉话。工作嘛。有一个做就行了，你应该出去刷刷朋友。要刷你自己去刷。你在说我啊？不是吹，奶奶要是愿意追我的男人满山遍野，楼下不就个现成的吗？嘿，水是财噻，入伏以来三盆水了，这个就叫做冷水泼身，虚定终身。哦可以啊，老伙计啊。吃饭喽！你们也要吃饭。我的宝贝小鱼鱼，还有小乌龟哦，还有小贵锅。你们最好啊，乖乖的吃饭，乖乖的睡觉，不玩手机，长得胖胖，不像那些人白吃白喝老吃。快吃饭，不要迟到了。刘秀英的早餐跟我们的生活一样，二十年如一日。哦，对，波澜不惊，毫无期待。哦呦，你天老虚头胀脸啊，又要吃酒水，又要睡一斤，但是还是有的赚。我去上班了，来不及了。哎，我做好了你不吃浪费了噻。老子哪天死了，我看你咋个活。哎呦，不吃肥是白花喽。老伙计，刘秀英是啥招都不好使，浪费钱噻。嗯，今天没有看黄历。从小到大，我害怕街坊邻居的调侃，我习惯贴着墙根走路，巧妙地躲避他们。哎呦，丢三落四的，午饭又忘带了。啊，不给，来来来来，乖乖，走走。还有，跟我一起下去送饭去喽。每天出门这段路，简直就是煎熬。姐姐，我要吃糖。啊，快下来吃饭。宋屁，那拿刀去。富贵呀，猫条没有少吃 哦。这个招财猫都快变成加菲猫了。哦，你看它还穿着衣服。淋湿了擦一下。秀英啊，这个富贵招不招财不晓得，但是他招桃花呀。这个鲜花，哎呦，你这个水一浇更鲜艳了。你家是住在海边啊，管得那么宽。谁呀？谁跑过去了？嫂子，你没带下。撕掉！再胡说八道，扒光你的毛！哎呦呦呦，不要不要，我们回去了，我回去了啊。